好，接着我们还是要来做 UV 贴图，但是我们要贴一个稍微比较复杂一点的。好，那我们想要做的 UV 贴图是我们想做球状的，所以我把这一个删掉。然后呢，我新增Shift A 新增一个球 ，OK。那这个球呢，我按让它 smooth 平滑一下，好，这样我们看到一个平滑的球 ，OK， 好，那这一个球，接下来我们就要进编辑模式，就是我们先切到正视角，好，进编辑模式。进编辑模式之后呢，我们看一下，我希望做一个四边都对称的球，所以呢，我先把这一个球呢先砍掉一些，只留下四分之一。好，那所以我这边呢，先设透明，把它砍掉四分之二分之一哈。然后按 X delete 掉所有的 face， 这样就剩好像还有一点点没有 delete 到。好，这里这边也是按 B， 好，这样应该都 delete 好。接下来呢，我再按切掉另外四分之一，按 S interface， OK， 这样子剩下完美的四分之一。那这样子我就可以画一个四边对称的球。好，所以为了要做四边对称的球，我先把镜射功能加回去。我现在呢，这样子是利用这边来镜射这边。那但是呢，我为了要四边对称，所以我要除了要对 X 轴做对称，我还要对 Z 轴做对称 ，OK， 这样子才会完整的四边对称，这样回来又变成一个球。那之所以做这样，是因为如果不这样做的话，它 UV 贴图会贴起来会有杂讯的。好，那接下来呢，这一个半球四分之一球我们就已经建好了。那看一下 ,OK, 这个球很完整 ,OK, 没问题。好，很完整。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想要贴图的时候就可以这样贴。那我今天呢把这个东西全选了。全选了。好，这是一个四分之一球。好，然后我进到这个 UV Editing 的模式。好，我已经选了这一个全选的球之后呢，我按下 Wrap 键。好，这时候我的球在这里会展开，展开成这个样子。接下来我要先新增一张图，我才有办法在上面画。那所以我现在先 UV ball，UV ball， 那它的 width height 稍微调整小一点。好，这样子我们的稍微缩小一点，让它在我们的涂色范围之内这是涂色范围。好，那有了这个之后，我们就可以选择开始用画笔。好，这时候画笔呢，你可以看到画笔很粗，画笔很粗。那我们的画笔的半径是这里35，我如果用20 ，OK， 那就变这个样子。好，那这时候我如果用画笔来画。我们稍微随便乱画一下，
那这是我们随便画一下的结果。那这个画出去的不会用到，但是即使画出去没关系，因为我们是对称的，所以它会接得不错。好，在这样的时候，我们在这边按 F12， 你会发现材质没有用，那原因是我们还没有设 UV 的材质，所以我要回到原本的 default 这里。我在这个material 这边然后呢这个叫做好了，好，那这边也新增一个。这时候我要用材质的部分，必须要用 image or movie image or movie， OK， 没错那在这里呢，我们的 mapping image or movie 之后，我们的 image 这里必须要选，我们选刚刚的那个 UV ball， 你可以看到它有进来，它的刚刚画的有进来。好，接下来呢，选择这个 coordinate 呢，就必须要选择 UV， 那它的对应方式就要选择刚刚的 UV map， 就是利用那个 UV 地图来对应的。好，那接下来呢，这样子我们就设定好了，换一下 F12， OK， 你可以看到这个球已经不错了，但是亮度可能还有问题，我们稍微调整一下环境光。好，你可以看到这个球已经不错了那我们在这个画面里面 OK， 那我们接到正视角，我把这个球 OK 现在我们要做一件事，因为现在这个球既然已经做好了，那我就可以把我们刚刚的 mirror apply 上去apply 上去。OK， 现在是在编辑模式，所以没办法 apply， 我们进回到物件模式 apply 上去。 OK， 这样就可以了，再按一下 F12， OK， 这个球有了。好，那把这个球呢拉上来一点。好，那接下来我们一样放个地板把它拉大。好，设一下地板的颜色，地板呢，我们如果用绿色好了，不要太亮的绿色，暗一点，好，这样 OK， 按一下 F12 你会看到我们的球滚在地板上这样子感觉不错了地板拉大一点。好，那球滚在地板上，这是一颗我们用 UV 贴图所贴出来的球。